越思念两段长夜漫漫，空留一身轻叹，看不穿剪不断理还乱，最怕回首当时已惘然，情到浓时转为淡，任东风无力百花残，迢迢天各一方，非思量不再无望，柔肠寸断，人只短情长过目不忘，可似梦里一响，吹走了那一池春水寒，最苦繁花落尽夜未央，蜡炬成灰泪始干，只求再爱一次灿烂。今天呢，我们特别高兴请到了一个怎么讲创作大师李诗琴。你好。你好。你好。因为他为什么我说大师呢？因为首先他自己经常是编曲词曲都会的，对不对？而且还有莫凡之前来过我们栏目的莫凡老师有推荐，对吧？是 是, 是。对，这张唱片我看到就是首先以黑色为主打，而且造型相当棒，做的是陈老师，对吧？对，对，是他做的。然后我觉得台湾的造型老师都是特别棒的，而且好像很多的我们这些唱片当中好多台湾的业者来去参与，是，对不对？但更棒的是您一直在词曲编都在做，对，对吗？那我在想，因为很多幕后老师怎么会忽然想起来说，哎，我也出来在目前试一把，这是怎么考虑的？其实我本来一开始就是一直在幕前的，我在乐团里面，我自己有个乐团，嗯，是吧？对，然后这个乐团里面我是担任主唱的一个角色，嗯哼，对。那一直到我大概是10年前左右吧，我那时候开始接触到这个音乐的创作。我觉得一个歌手他必须要有一个非常足够的一个自我掌控的能力，特别是现在这个社会，你如果说都是让别人去帮你做你的音乐，那不是你自己，那不要做自己。对，所以说这个对一般的音乐人也好或歌手来讲，这就是很难的一件事情。对，所以你要写适合自己的歌，要就是等于说替自己量身定做，哦，对，讲述自己所熟悉的故事，对对，那更是有难度。那一般来讲，这个大家都可以了解到的难度，就是你自己必须要自己创作，你要自己会编曲，甚至要弹奏乐器，对，这些东西都要从零开始慢慢累积，也花了我很长的一段很长的时间，对吧？对。但是你知道我在想啊，因为我觉得一个艺人或是歌手，他其实首先要掌握自己的东西。其次呢，就是要掌握很多他不能够自己去掌握的东西，比如像弹吉他啊，键盘 cable 啊，这些东西我在想，因为您之前也弹 cable 对吧？对。那这个编曲就是这样，其实有的时候他怎样都好，但是会不会很难选择的时候，我这样编也很好，那样编也不错，对，对对对，会不会？所以说就是你必须要先有一个主轴出来，不管说是自己也好，或者是你帮人家量身定做打了些什么其他的歌，都一样，但是就是要以整张唱片的这个主要的架构为主。所以我们会例如是在帮人家写歌的时候，我会说这张专辑大概是，我会问这张专辑大概是怎么样的一个形态的，那我们就选择什么样的编曲方式。哦，了解。那别人都是这样，那我们自己的唱片，我是阿谦这张，会不会有，因为这是自己的作品就更难选择了。对，因为你知道就是怎样都可以表达我的心声，但怎样表达更好呢？有没有特别让您纠结的歌在这里面？这里面让我特别纠结的，你是说比较难做决定的？对，难选择的。应该算是这个《做自己》这首歌。是自己的。对，因为要做自己，所以难选择。后来我想了想，后来我发觉，因为我本身是容易想很多的人，所以我就觉得那想那么多干嘛？我们就直接来硬干吧。哦，哇塞，是来摇滚的，最直接是最直接来的，就
但亲爱的，我要跟你讲，硬干在大陆不好听。对，哦，好。对，人家全硬又干，你知道，听起来就觉得 oh my god， 有没有？那我们就来直接的吧。对，直接的，直接的，完全不拐弯抹角。对，不拐弯抹角。那我在想，因为我听过咱们这些唱片的歌曲以后，我觉得很有风格。那有没有想过，就是一个很高调的形式出来？就是因为你知道，您是多元化的身份。但我在专访您的时候，可能我在想，就是我应该突出您的歌手身份呢，还是应该多突出您的词曲创作者的身份，或者说制作人的身份？您觉得这三种身份，您更喜欢哪一个？坦白讲，我最喜欢是制作人的身份。啊，制作人的身份。对，因为整首歌可以完完全全照我的一首歌，你做主。对，不管是我在帮其他的歌手在制作的时候，我曾经有遇过一个歌手，我没有说他不好，他是我录过所有的女歌手来讲，他的声音是让我觉得这是简直是天籁，哇！对，简直是天籁，而且他是非常有个性的一个女歌手。是谁？范晓萱。范晓萱。对，哇！那但是他那一张专辑呢是，他在出，我想想看，应该算是前两张专辑。前两张啊，很早。他那张专辑呢，做的都是他自己内心的感觉，所以有点像实验音乐那样。那个时候就有这样的音乐了。有。天哪！所以那个时候我跟他之间的冲突是挺大的。因为他也是很有要求，你也很要求。对，他有他的要求，我也有我的要求。但是重点是再加上他是一个很情绪化的一个歌手，不稳定。对，但是其实我觉得是很刺激。很刺激，我也是一个情绪化的一个人。对对对，那旁边看的人会觉得更刺激。旁边人常常在那边冒冷汗啊，糟糕了，现在是怎么办？要怎么收尾？这样要趁吗？对对对，所以我们常常就是他在那个配唱室，我在那个 control room 里面，就是两个常常会一句来一句去啊。你现在怎么带不带路？不路是不是？不路没，那就坐在那边练。哦，不想练，就常常就是有这样。但是这个东西变成说我喜欢做这样的艺人是你有充分的想法，我可以去接受。对，但是如果说当一个歌手你自己没有想法的时候，那就是我的想法，因为我是尊重，我是永远要尊重对方的。对，有想法的人他是，我觉得这是很好的事情。你跟很多音乐人和那个制作人不同，因为现在很多制作人，大家很多歌手没想法，对，很多制作人就你就要这样唱，你就要这样那样，但可能他就懵了，对吧？对，但你可以比较接受对方的想法，我觉得这真是太棒了。对，但是这只是一招啊，但是最后你还是得接受我的做法。对，因为不是，我觉得是人跟人之间沟通啊。如果说今天我什么事都跟你用很强硬的口气，叫你这么做，叫你那样做，那他会逆反，对，他会不开心。那你用比较好的方式跟他沟通的时候，他比较好接受，做出来的也会比较好。那我在想啊，有没有这张唱片？刚才除了你说的那一首，有没有还有就是你特想推荐给我们网友听到的你的心声的故事？我的心声啊，其实我个人来讲，一直是对这个我们中国人所谓的前世今生，一直这种感觉在我的脑海里常常是这个回转的。对对，一直在回转。所以我在想说，因为我们做音乐的人，其实通常都是比较多愁善感的。对，那讲难听一点就比较三八。三八嘛，常常会有一些，比如说你看到一个老人过马路，你就会觉得这个世界怎么了。对对，你看到一个，他怎么一个人过马路？对，看到一只狗在路上溜达，你就会觉得哇，这个接下来是不是有很多流浪狗的问题啊？我了解，就很深入的去想问题了。也并不是很深，就会你自己就是偶尔就纠结在一个情绪里面，困扰的。对，那前世今生这个东西对我来讲是，我一直有兴趣的是，我从小时候，我想每个人都会有这种感觉，就是你常常到一个地方，你会觉得这个地方好像你来过，来过，对，或是你见到这个人从来没见过的面，你就觉得好像很熟悉，对，就很熟悉。我觉得在我个人来讲，我觉得这些都是因为前世今生有关联的，对，在作祟。哇，一定是这样。所以说我觉得我当然不可以接下来就是我创作的手法，我当然不可以把是说歌词里面写一个看到一只狗在路上，我觉得这个世界怎么样怎么的，一个老人，我觉得这我不能这样，因为他感觉像寻狗启事。对，所以我必须要把整个范围给他浓缩，再缩小一点。那缩小到什么样的范围是大家可以接受的，而且又是明显大家听得懂
啊，理解看得懂，对，那就只有最普遍的这个感情的问题。那通常别的歌手都是这样，就是我们有三首主打，第一波、第二波、第三波，还有大波，对吧？然后我想问一下，咱第三波主打什么？第三波主打，对，好，我来看一下，你找一下，我来看，不是，因为其实在我的心里面啊，我觉得每首歌都是主打歌。你们可能会觉得说，因为我这是很官方的说法，但是并不是，因为每首歌都我写的，对，所以说我无法去分辨哪个是第一部，完全是看你当下的一个状况，你当下的一个心情是怎么样。所以以我现在当下的心情，我会推荐给各位就是 FINE Fine 这首歌。Fine， 对，因为这首歌我是在，它是一个非常轻快的，有点复古风的那个 disco 的歌曲，那很有时代感。哎，对，对不对？对对。而且我个人是相当喜欢 disco。哇，你杨江天生哦，会啊会啊，而且这个对这个当然是没有问题的。哇哦！但是重点是，这首歌它是记录着说，因为我的家人，关心我的朋友也好，他们都会担心说，你做这一行做了这么久，像我们常常会人家说，有人那个演艺圈，有四个大染缸，然后我的坏习惯，然后或者怎么样怎么之类的。但是我要借由这首歌告诉所有关心我的人，告诉他们说，我都知道我在做什么，而且我虽然现在有点慢，但是我还是一步一步的往前走。我有计划的，对对不对？我拉的每个脚印都落得很实在，对对，对不对？也许别人很快一炮而红。一炮而红，这个是很 A 的一句话，真的吗？一炮而红是很 A 的，一炮而红。好了，听不懂了啦，听不懂了啦。也许有人，一下成名，对，一举成名还不错。好，我一直以为一炮而红是基于成语的，不是啊，没有这个东西啊。因为我们这边在讲，我们的节目就这样。OK， 那也许我不是那样子的命，我也没有就是很。大唱片公司给我很大的宣传，但是我相信这一张专辑或者是我的音乐，甚至是我这个人，绝对是像那个酒一样，越品香，对，很醇香的去品，对不 对？而且我这没有任何的不加其他的任何的人工色素，对，完全是天然的，我了解，没有任何不加防腐剂，不矫情的。但其实我很高兴，因为能访到您嘛，我觉得因为是我很高兴，就见到很多音乐人很快乐。那可能很多媒体在讲说啊，音乐行业不行了，然后越来越消弭了，对不对？但其实还有您这样的人在坚持执着着，然后可能也不会管他是不是不好，环境不好或者那反正我就要做音乐，这是很好的一个信念，对不对？谢谢。然后很高兴您能来，我这边有一个礼物送给您，因为您送给我们两张唱片，是由洛克提供了一个防辐射的手机套，黑色的。哦，谢谢。希望您能够在那个工作之余呢，保护好自己，好，好不好？给我们带来更好的音乐，谢谢您。好，谢谢。今天第一次呢来到北京做我的唱片的宣传，录我们这个娱乐圈里人的一个节目，那我觉得非常开心。为什么呢？因为我跟主持人之间的聊天呢，其实没有像访问这样那么严肃，我们都是应该就是单纯的在聊，就是朋友跟朋友之间的聊天。虽然我跟他之前素未谋面啊，但是我们今天经由这个聊天之后呢，我们的彼此之间谈心啊，或者介绍我的专辑也好。相信我们在这一辈子呢，凝结下了一个不解之缘啊！相信，希望这个缘分呢，能够继续的延续下去。第一次录这个节目，让我感觉非常好。也希望各位能够继续支持我的专辑，谢谢大家。